跟咱们人丘同城的还有花游的这些朋友们去说一下，就是我这边呢帮助老人和患者寻找这个小的冰箱。如果你家里要是不用了，这小冰箱呢就是存储的或者冷藏的一体的啊，就小的方便的。如果要是有，大家呢到时候可以联系我，我这边呢也是帮别人找，并且呢这个东西呢我不收费用啊，就是我去帮你们双方去联系这个事情，我是不收费用的啊。各位如果要有的话，到时候你们联系我。